好球还打！待会儿就下鸡蛋睡觉吧。过分了，好，前面点16了。好球还打！乱人满街边买的水饺，红大郎烧饼，你以为就这么简单吗？难的哟，难来了啊！肠胃的冰棒，很难补啊！烧饼水饺必须要含球哈的米奇米奇。摇着头笑着释怀。难得有几个真兄弟，不散的情谊，虽然很久不曾联系。未成年人禁止饮酒。惦记，难得有几个饺子舅舅越吃越油啊！走在不同的轨迹，不必太多的言语。当你需要，我守护你，我守护你。无法替代那份最初的情怀，彼此在关怀，却又笑着好吃不过饺子。相伤害。放肆的争吵，狠狠的推开，还没走几步又转身回来。冰牙呀！可以！摇着头笑着，未成年人禁止饮酒。就是这么高。有几